有网友爆料，趁自己在日本影城附近偶遇国民老公王思聪，怕不相信，还附上了图，眼尖的网友一眼就看出了这不是老公近两个月都没同过框的网红女友陈雅婷了吗？之间途中，王思聪身着宽松白色上衣，下面穿着破洞牛仔裤，一身搭配简单却不失潮男风范。从这次出游照片不难看出老公王思聪心情较好。如今 IG 夺得 S8 总决赛冠军，身为团队的队长兼创办人，王思聪也迅速占满了各大新闻头条热搜榜首。而这才刚刚过去几天，王思聪又带着自家小娇妻出行日本游玩，其中王思聪戴着女友的帽子，并贴心为其拎包，两人看起来关系十分密切。没有想到我们的资深老公还有如此贴心的一面，看的人真是有点羡慕陈雅婷呢。而且不光这次两人行为密切，早在之前王思聪还带着女友唱完迪士尼，二人同穿迪士尼米奇彩虹桥情侣装。由于当天太阳很大，王思聪还为其细心的撑伞，一把揽过街头的动作逗得女友十分开心，一把狗粮把粉丝们喂得憋体有多开心了。要知道国民老公王思聪的身边那是从来不缺美女奉陪，前有网红淘宝店主薛梨，后有综艺新秀张雨绮，各种款型各种风格，只有你想不到，没有我们国民老公泡不到的。而这次陈雅婷的恋情曝光后，不少粉丝都很好奇，这女友又是何方神圣呢？经百度得知，陈雅婷是名演员，曾在《舞动乾坤》的里面饰演木心情，这人长得好看又是演技派，难怪能让王思聪如此宠爱呢。好了，本期报道到这里就该结束了，你对本期内容还有什么看法？欢迎在视频下方进行留言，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